火车来啦，我们坐火车回家了。我要坐1号车厢，它最靠近车头了。哎呀，怎么进不去啊？小赛罗进不了1号，那1号就是我的了。哎呦，怎么连我也不行啊？孩子们，你们都错了，只有你们头上的答案正确了，才能坐我的火车。你们还是先看看头上的算式答案是多少吧。我看看我头上的算式是1+1，答案是2。哈哈，我坐2号车厢也不错哦。真的呀，算对了就能坐上火车了。那看看我的是1+2，答案是3。我知道了，我坐3号车厢。2+2等于多少啊？一时间想不起来了，有谁能告诉我吗？2+2不就等于1吗？小戴拿你怎么想那么久都想不出来。你别急，我很快就能想到了，大家也会帮我的，别催人嘛。小贝利呀，2+2你说是等于1吗？不行，亏你还是我的好朋友。有小伙伴偷偷留言告诉我了，我自己同时也想到答案了，答案是4，那我是4号车厢啦。还有一个位置是空的，谁没来？我来了。司机叔叔，请等一下，幸好我赶得上，我头上是1+0，答案是1，那我是坐1号车厢吗？那当然了，就只有1号没人坐了。好了，启动回家。